随着苏拉台风的靠近，恒春半岛风雨是越来越强劲。那么最大10级阵风是吹得人都站不稳。不过在龙盘公园的海面上面还出现了巨大的水龙卷，我们就独家直击说这个水龙卷持续聚拢，海水变得壮大，声势相当惊人。 又沉又厚的乌云笼罩恒春半岛，还刮起10级阵风。真的可以感受到这个风的威力蛮大的，连站呢都有点很难站稳的情况哦。记者在龙盘公园独家目击，强劲的风势在海面上形成一个巨大漩涡，席卷海水直冲而上，形成一道螺旋水柱和乌云连结，以相当快的速度往路上移动。 冲天的巨大水龙卷就在触及到岸边时，结构遭到破坏，逐渐化成水汽消失。那一般是发生在台风的环流云带有猛烈对流系统发展的地方，都是有机会形成水龙卷。尽管天气恶劣，强风吹得人都站不稳，还是挡不住游客。就担心人身安全啊，就这样子。那有计划要改变行程吗？没有。 苏拉台风在恒春半岛发威，出现强风豪雨，后壁湖掀起巨浪，拍打冲击到岸上。知名景点不见游客，平常车辆往来的垦丁大街显得冷清，道路还被泥水冲刷，泥泞一片。您看到这个大排水沟哦，一直不断的夹带着泥流往路上冲哦，一半的道路像变成一个黄色的小河一样。 恒春半岛风强雨骤，苏拉台风逐渐逼近，威胁也将更加强劲。记者陈杰慧为林燕 SNG 小组屏东报道。